新闻首先要带大家一块来看到的是，原本市府的财政就很有限，而大饼分配下去之后呢，像是以教育面来说，每一间学校能够分配到的资源更为限缩了。如果说在学校里面真的需要有经费来充当，包括是校园景观的改造，或者是有东西坏了要修理的话，该怎么办呢？像是林园国小的部分，校方形容非常的幸运，因为目前还存在着几乎是全高雄市国小内硕果仅存的一间学生的员工还有学生合作社，而所贩售物品累积下来的盈余基金，恰好可以成为校方的救命钱。这是我们学校的合作社，那其实它是2间教室，普通教室把它打通的哈。那我们现在就进来看看。大约1个教室的空间就是林园国小的员工学生合作社，位于1楼校舍，卖的东西很简单，文具为主，有营养的食物其次。一下课，学生们各有所好，水啊，买点心之类的，觉得很方便吗？很方便。还买过什么？面包还有饮料那些。哪个最畅销？目前为止还是文具用品，因为小孩子啊，就是铅笔啊、橡皮擦啊这一些比较有使用到啊，笔记本啊这一类的啊，还有水啊，夏天就水比较畅销，那冬天的话就肉包比较畅销。销售物品之外，林园国小的员工学生合作社还是一处环境教育空间。小朋友他们下课大部分买了就走了啊，有时候他们就会在这里，就赶快吃一吃啊，吃一吃，有时候就会丢垃圾桶。我有看到的话，我说就顺便宣导一下那个环保分类这个样子。在全高雄市的国小内，堪称是硕果仅存、还在运作的据点。历年来克服经营困境，反而成为学校经费的重要来源之一。原来我们的升旗台，它在暑假期间，因为它是木造的，那它因为年久失修，那孩子呢就在上面受伤。那这样子的危急事件呢，我们经过厂商的一个评估，需要大约10万块左右的一个经费。那这笔经费要从何而来？其实也困扰我们校方非常的久。那当然我们就依照流程向上去跑，然后跑通过之后呢，我们这笔经费就下来，那就足以因应我们目前遇到的这个危机事件。想动用盈余基金，必须经过严谨程序，帮助学校在必要时还存点救命钱，成为员工学生合作社存在意想不到的收获。港都新闻欧元周辅庆采访报道。